诵二字哦。时间到了，那后学开始导读。恭送关圣帝君，伏魔真经，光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陈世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以炷馨香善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诚显灵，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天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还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，比贱弱小视权入善，以物压平利令智昏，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拟谋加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颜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文道明聪，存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气粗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息暗示无欺，恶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生洁清，名不伤察实不尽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罪己节纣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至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凡戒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名德风，曾子三省克逐替己，黄香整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坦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
侍卫效忠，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背，兄有余亲有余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加言一行，婆媳妯娌，不得有嗣，鸡肠鸟肚，无扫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礼见兄弟，非是己心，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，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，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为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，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，唐有魏征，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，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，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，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熏俗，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，16字诀，守乎一城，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，配义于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，苏武困胡，历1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，忠诚义守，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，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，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在意忠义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，奈何隐士，独忠一心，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，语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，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磋，礼力琢磨，自读八邪，荡然无存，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力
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敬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清灾勿辜，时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阵讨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急途。天下神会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。九连圣教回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。无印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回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单单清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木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等亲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逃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魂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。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晨起早旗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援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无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的尊，吾皇敕令尽下生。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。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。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王亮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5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
确保自己姓名、地姓址名照同诗查明。庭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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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点传师，谢谢领略，谢谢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哦。哦，优秀优秀。晚安，各位廉政，各位组长，谢谢。晚安，晚安，大家晚安，谢谢。各位前贤晚安。晚安，再见，大家晚安。哦，各位前贤们晚安，晚安晚安。啊。手机没有办法操作了，宕机。可能。